大家好，我是小刚，今天又出来钓黄鳝，不过的话，这边已经有人在钓了，好像是两位小朋友，过去看一下他们钓到黄鳝没有。年年倒好点儿，今天我们天天钓啊，钓好少。我这边我们之前来钓啊，你看看。这位小朋友一直在钓，钓不起来，我来给他，我帮他钓一下，看能不能钓起来。我来看一下能不能帮它钓起来，我就将就用小朋友的这根钩子。哎呀，太小了，钓出来了，太小了，下钩就中钩了，太小喽，这么小放生了吧？啊？这个小朋友说这边还有一条大的，叫我帮他钓一下，在那个洞里啊。哦，这条是大的，还是用它这根钩子吧，虽然不怎么好，但是用着还是挺方便的。嚯，一口就把蚯蚓吃光了。现在没蚯蚓，试一下能不能钓起来啊？没蚯蚓也钓出来了，空钩钓出来的。看这条不错，咦，可以吧？这条？不是。空钩又钓出一条来，应该没有动吧？这里，这两位小朋友要走了，他们要到前面去钓了，然后我也要去钓黄鳝了。